生活总是千变万化，每日都有不同的感觉，充满戏剧性，同时亦不乏偶尔有精彩。在坚强的外表下，每个人都有一颗柔弱的心，甜酸苦辣样样得到品尝。不喊不是因为没眼泪，坚强亦不代表没事发生。开心是一日，不开心都是一日。为什么我们不开开心心地生活呢？无论遇到什么困难都不要心烦意乱，无论遇到什么悲伤都不要忘记微笑，无论遇到什么痛苦都不要过度悲伤。想笑的时候就真诚地笑，想喊的时候就抬头望下天空，难过的时候就抱下自己，孤独的时候就自己找事做，伤心的时候就想些美好的事，苦闷的时候就跟自己倾偈。生活因为微笑而美丽，微笑因为快乐而传播，微笑是会感染的，你的笑容总能够唤起他人的共鸣。做一个心里有光的人，而不是去仰望他人的温暖。除了生老病死，人生没几件大事，不要因为小事而忧伤，不要跟自己过不去，记得对自己好一点，这样才可以不负此生。